我们对一本牛肉面亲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，今天是12月3号，也是我们开播的214天，那三吧应该是。然后进入游戏，今天有两个小活动，加上其他乱七八糟的，加上小龙鱼说的一堆素材，加上我们最重要的是要成为二级神啊！我们是天使服当中率先成为二级神的男人啊，对吧？来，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，现在要去打这个神界吗？不用，龙哥已经把神界打完了。哎呀，算了，这时间过了，不然我们就吃个次数上去杀神界，杀一个给大家看一看，知道吗？好，龙哥。我们今天到底应该做些什么样的事情？快指导一下我们，随便弄。好，那你来充值吧。可以，你把钱放进去。那这钱不应该是你来吗？来，手机来啊，这个先买一下148买一个。OK。哎呀，98买一个。哎呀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小八菜今天也来了，对吧？要不让小八菜充个68给我们助助兴？两个吃。嗯，然后这可以领取了。啊，抱歉，刚才有两个这个摄像头啊，小事儿。超级一星的又是两星，像史莱克啊是。第一个啊，我们可以先用这个抽一抽，抽台的。我们先看一下今天多少战绩啊？来，先看一下今天开局2.4亿，各位记住2.4亿。我们今天能不能到21亿？估计到不了，但是有可能，有概率，有几率，好吧？好，小白菜，把你们这周攒的梗全部抛出来吧。哈哈哈！我这周发现这个小白菜和这个小龙的奸情，你们要不要看？你们要不要看啊？这个币不足了，来来，也没啥，就是小白菜，暗示小龙来取暖啊。嘿，你宅呀？你那朋友圈那个吗？你说啥呢？怎么了？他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什么都不知道吗？来给大家看一下小白菜和小龙的这个奸情。我就说啥意思？我有问题吗？小白菜，哎呀，完了，他名字漏了，漏错了，漏就漏了，懂的都懂。他是长沙县，只有一度。然后水友说到小龙怀里，小龙怀里暖和，对吧？他说我可以自己暖自己。然后小龙说啊，不懂怎么办，对吧？小白菜说我可以自己暖自己。然后小龙再说不懂，不是我回来。然后你别说话，老先我说。然后我就说啊，龙哥，你要去找小白菜，他已经暗示了，他那里很暖和，对吧？他可以自己暖自己，那肯定是他那暖和，对吧？他那如果不暖和，他怎么自己暖自己，对吧？我管你看不看得到，反正他在暗示了。然后你刚好又不懂，对吧？我已经教你了啊，小白菜那里暖。啊，就去找小白菜就可以了。嗯，他会给你这个你想要的怀抱，是吧？为什么我看不到他那么多？因为你没有那个优惠的好友，只是这样子。啊，你说别说你了，我都没优惠到。哦，我操，我都没注意。懂得都懂是吧？其实平台老区为什么能自主折扣？那你要看多老对吧？现在的无论是这个天使服还是他的那个昊天服啊，都是有自助的。嗯，但是呢，很久很久以前呢，应该是没有。哎，完了，哦、啊，卡了，卡洛特，哎，空间背包，背包空间不足了。没清背包，好清一下，清一下，没关系，一下就没了，小事儿。再来，昨天又发生什么大事？来，小白菜跟我们说一说。昨天许皮带跳楼去了。啥？许皮带你知道吗？许皮带是什么？许家印。许谁呀、啊？恒大的老板。真假的？他干嘛了？然后来澄清了，这个人晚上开会活得好好的，其实他真跳楼了，他跳了一个2层的楼，然后等消防过来了，然后把底下铺好了，然后他从这上面跳了下来。然后呢，哦、然后呢，这个当时就。有一个大新闻，但是到了晚上呢，因为他好好的活着嘛，他就是装装样子，因为别人是逼他还钱，就债主逼上门，逼太急了，是这样子的情况。然后六号都不能玩游戏，六号有可能啊，各位，哦，嗯，接到这么一个，就看到这么一个东西，12月6号所有游戏停服一天，有可能啊，就是依据2号公告第2条，对吧？这个是游戏厂商对的，这个行动做出一个呼应吧，啊，对吧？我们本来就说这个12月6号早上是要有是几分钟要禁止娱乐。是要暂停的，但是游戏厂商的理解就是说，今天我干脆就不赚钱了，玩家也不要玩了，反正每个游戏厂商理解不一样，到时候是看看是什么样的情况也不清楚。哇，这些都可以合成，都不要，都不要了，都可以要，但是小龙却都不要。小白菜，你没有读出这个暗示吗？龙哥的意思是说，都可以要的时候他就不要了，你现在剩小龙还得不到你的时候，你就赶紧送过去，这样的话等到小龙以后，对吧？发达了。他就会对你不离不弃，不然以后他发达了之后，对吧？你送上门他还不要了，对吧？是不是有这么个道理在里面？有道理，有几分意思啊？小神赐要交吗？要交易吗？不交易。好，弄完再说。充值什么还没有弄完，各位，这个光耀神力，这个呢也可以去做，但是这个好像难吗？有点难，我的还没走下。不难就被小龙给嘎了。好，就这样吧。开始我做没限购一次6块啊，这个买一下，这个12块，不难，我都能买一下出来的东西。哦，小白菜觉得自己就很菜是吧？嗯，这个暗示我给你满分。是我只做了10分钟，小龙做了半个小时。哦，
那小龙是做好了的，你呢？我理解错了。哇，这个红玉在一起的感觉，六个感觉是六十个在一起，这好假呀！我的天哪，十二块买一个，你要抽？哎，你买了没用啊？买的是在仓库里是吧？啊，邮件里。好，马上。妄图讲话声音大一点，你讲话都没小龙一半大，怎么可能？我他妈离麦800米远，我离麦很近的，还真是假的吧？你应该是有问题。好，这个30元、30元的你选来了，无所谓。好，小袋啊，你帮我充一个648助助兴呀，648先充一个。怎么？然后再领一下邮件。啊？邮件没有吗？怎么就只有30的呀？不对啊，小龙。邮件里面，背包满了。背包满了是吧？好，扭蛋直接出售对吧？对，这样更划算一些。扭蛋券。能卖多少钱？能卖200万。对啊，小白菜，那彩礼才多少啊？你想想，200万多不多啊？啊，重新回答一下，给你个机会。是 RMB 呀、啊。哦，这样子啊。对。你怎么那么挑呢？女人不能。怪不得没有男朋友，是吧？你一定有好的，我要挑，不能随随便便就。我今天还看到一个这个视频，这个哪里的女人最凶？第一四川，第二重庆，第六湖南。第六去了。对，这是哎呀，全国前几的，你有什么值得这个自卑的嘛？已经很厉害了，对吧？哦、你不就很凶嘛？就是这也要那也要，对吧？刚不是说东北的女人，东北的女人怎么是东北男人老爷们儿这种家庭地位是很强的？他就是回家啥也不干，那两腿一放，对吧？洗脚水端过来，对吧？真假的、啊，就是当大爷的东北人就是这样子。但是，但是东北的女孩子也是有脾气的，就是都是这样子的。白虎啊，小龙喜欢白虎吗？好。这个再使用一下，刚才什么都没有听到，各位，你们什么都没有听到。说一下白虎的那个技能，我们只是在测一下小龙他这个学识是否渊博，这个狂血是吧？对啊，狂血肯定狂血，肯定狂血。OK， 魂环背包不够了，没关系。狂血，但你在说意思吗？啊，无所谓，无所谓，无所谓，弄错了啊，给我个升级的机会啊，小事儿。啊，什么光耀神州这个还没有搞完，别着急。背包没听完。背包，哎，红包也来了啊。啊红包别人都抢完了，我这还没出来。我这个抢完了啊，没有234167，哎，没机会，不给机会。来，这有40个，先抽起来再说。这背包应该有好多的。小包在头发拉直的不好看，你就喜欢大波浪是吧？啊，不是拉直了，是最近头上长了个痘痘。哦，不是，我们在说大波浪三个东西呢。哦，你以为只是说你头发？哦，我懂了，大哥。好，我明天就去烫个大波浪。然后你就大波浪了吗？嗯、你浪不浪呀？各位，这个钱不够了。我靠，今天还要再充1000。来，水云洞1988 ，OK， 这是我们老板的名字啊。然后充1000，这个斗罗其实说实在的，平常花不了几文钱，真正花钱的时候就是现实一拉，底裤都当了没有了。小白菜，我底裤都当没有了，下次你来帮我当一下可以吗？好，搞定。来，巴塞已经不想说话了。啊，他哦，5分钟完了，为什么是5分钟啊？那是5分钟，因为你没支付成功啊。哦，我的天，没支付成功就这样搞我，这个搞一个这个木里长，对，木里长还有好多可以吃，我记得绝境材料肯定绝境啊。好，高级难都不需要了，都认出来是小白菜了是吧？好，你看他脸多小啊，这藏在我背后，还没我一个耳机大呢，是吧？你看这个厉害啊，至尊兽魂开一下，这宝箱开一下，我擦，今天才买的。哦，好，没关系。今天买了，待会儿出去用。先把这些肠子吃一下。今天升二级神，为什么能加好多战力？就是因为我们这个肠子的上限拓展了，到时候能吃好多好多肠子，加好多好多战力。有肠吗？有肠。哎，怎么我才开始杀到人吗？那么惨的？哦，有可能哦。拿路托，这是什么？能不能修复一下？没注意看。来，这冲不了，我擦。中枢觉醒先留着，龙之眼觉醒那单。香肠，来一个。加点虚战啊，缩小我们和博哥之间的这个差距是吧？还有这个吗？要操，只能这个，右边这个没有作用。回脑机选择还是选包子，包子永远差，但是前面那个也差。其实这个宝箱留着，狂血全都开了。哎呀，这个应该是这个满了。我的天，满的不要不要的。跳槽来我们服啊，我们服没有人了。我操，小菜来啊，使用点。你们要开什么东西啊？开碎片。碎片。还有龙。好，一个碎片没有。这个谁输了谁要喝这个吃两片菠萝，谢谢。我真的很饱了。没关系，你这个练习的时候到了，这个可以练习一下自己的这个，这个不好不方便说，算了啊。我们在哎在哪儿？龙哥哦，在前面。练习我的吞咽能力。
对，练习你的这个深度。来，小龙来，我开了一个出来。好，我赢了，卡没了。龙哥，你们一人来两块，帮我分担一下。哎呀，好，然后接下来开的什么呢？这是啥？万岁！怎么就只有一片，那么惨呢？然后今天就做一京东石，不是要搞吗？周末特惠不是要买吗？怎么还没有买？买起来！再来388买。然后呢？那个，哎，我们今天要开空间吗？龙魂啊，还要开龙魂？我们才一个。龙哥，你来吧。你们超级都不要了吗？我干脆我就把这个该买的买了，该打的打打，然后剩下交给小龙来。啊，不过还有个抽奖没搞完哎。对啊。我擦！好，待会儿我们再把抽奖搞下。这个好像不用买了，对吧？都可以。完全不用买了。这个买了。我习惯是买到36为止。嗯，这个要买买。万年兽痕得买。我习惯是买到18。嗯。哦。我们这个刻度不一样。太贵了。小龙和巴扎有夫妻相，这都被你看出来了。这有什么夫妻相？我也觉得。这个叫不买对吧？这个买的比较亏。脸型都不像。不买好。然后怎么感觉好久没玩游戏的一个感觉？啊，来先把这个开了，不然待会儿这个宝箱就没有出来了。希望这些都点了。哇，包子，哇，刚好升级，刚刚好用完，舒服。你也觉得有是吧？其实看多了，对吧？马云和他老婆都有夫妻相，那这样说，马云好像不太行。哦，马云最近跑日本去了，有这个实锤。这是什么？实锤。搞什么去了？去那儿待着呀。之前他是在欧洲的小岛上面。哦。这个要开啥？后仙草。好，仙草等等再说。稀有魂环礼包没有用，威望宝箱、珍稀材料、万年兽魂，哇，100多个！稍等，给我一下，搞完。不，要不要打同战赛？同战赛怎么是要打的？等一等啊。嗯。你俩怎么都不穿多一点衣服？我还不多吗？因为我们直播间比较热。我。小龙，你对小八再吹口仙气，让他热起来。卡了。然后他就在直播间开始更衣了，是吧？我们直播间特别热的，小八在他那个直播间因为比较冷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那个直播间没有人情味儿，我们这个人情味儿很足，所以给大家看一下，直播间现在23.7，24度，其实正好是适合睡觉的这个温度，你知道吗？小八太，你有一种想睡觉的感觉？有，就因为刚才我在这个菠萝里面下了药。小八太，你做好准备吧。你个鬼！好，这个可以升到满了，这个呢，哎呀，好像差了一点点，20000不够升的。你看差了一点点，90，这其实也不差几个了。老铁太溜了，去中枢复活。我中枢应该没有人能打掉我啊，所以我一直是在这扛把子的。你看他来几个人无所谓，一直被我杀，就是这样子。来，这个肠子吃一个能加多少？哇，25万，加有点少。把这些再吃一下，我的天哪，才要选择，应该选后面的。这直播间好不正经，请问你是来看正经直播的吗？我就问你这个问题啊，深入你的灵魂问你一下。就是我们直播间已经定性了，如果你能刷到我们，表示你刷到的东西应该也不简单。嗯，有道理，有道理。这比你也很不简单，是吧？我们是要开个什么龙魂，文哥？空间龙魂。光明。哦，开个空间龙魂。光明。啊，文哥还会嘴瓢，还在逗我玩呢！我的天，来388，来一个，等5秒钟啊！为什么不升二离神？马上，好吧。爸爸，你看我就一直在那这弄呢，你先等一等好吧，别那么着急，心急吃不了小八菜，谢谢。嗯、这把这个都升一下，这个还用买吗？买前面就买前面这个折扣高一些，后面也可以买，后面这个是9折，反正还要再抽一段时间，抽、给大家看一看。小龙昨天是不是还抽了2个红的？对啊，一个黑暗，一个光明，那还可以哦。妄图主神什么时候拿下？主神的是我们大概是11月初我们就拿下了，现在转眼一看啊，已经12月了。时间过得那是相当的快，这个肯定给这家伙强一下，但是没多少可以强的。好，邮件还有32封啊，160又来了，好多呀。来，然后再来冲，我们应该是又有邮件了，好多呀。啊，没有邮件，我擦，魂环镖又买了，我擦，我的天哪，又卡了，然后再充值198没有充，98来一个。98来一发，什么时候在新区开号？小白仔说说你的这个新区计划呀。哦，新区计划是计划在双12，也就是12月11号，我们会去天使135伏。双12怎么是12月11号呢？双12前后嘛。双12的前一天啊，他要去135区，现在已经开到131区了，很快就出这个小白仔的135区了。到时候135区会有很多的这个红威非常的多，
但是采薇慢慢就有了，他陆地采都是没有，上下加深也可以，哎，这个上前面减少他暴毙的几率。之后我要想升这个 PP 减伤，在这儿小龙有意见吗？没有意见，好，先升十，三点五折，对，闪避这个也可以的，再给这个升一升，31，有没有新的坐骑？15打啊，这个很嫩，给他升一下，哎，卡住了，解锁新的孔位，加了67万，你看，又加了好几十万吧，已经25级了，好，我们。还有东西要买呀，看一看，来月卡买一个，好，还有什么要买？龙哥，还有绝境神杖也没买，听听指示，枪的时代要结束了是吧？好，巴不得它结束呢，换一个舒服的时代。如果现在是海神时代，我们暴走博哥好吧？听到了，你说不回去，我听到了，我知道了。刚刚妄图是这么想说的，刚刚妄图想说换一个舒服的姿势，我听到了。哦。换一个舒服的武魂，什么？你说的是姿势，你没瞄出来。你就那么想换姿势？想换姿势？你说的那个姿势你厌倦了是吧？什么菜？我们之间的事情怎么能公之于众呢？要保密，你到时候你这单身人设要稳，不然你怎么吸粉呢？吸了粉也留不住呀，是吧？哎，这个大奖怎么都被触发？哦，就有数量限制的。我擦，我牛牛后面有哦，还有第三层有多少层？这个活动好像18000的钻石可以拿下。不简单，不简单，贵呀、啊！没关系啊，没关系，我们叫老板来啊，再坑他那个十万钻，不是、哦、十万币就可以了，坑他十万币啊。十万钻，十万币不是十万钻吗？十万币的话可以当做200多万的钻石，因为3.5折嘛，200-300万钻石、哦、这样子。哦哦哦、狼图开始走下坡路是吧？哇，直播间500多人，果然走下坡路了。没关系，你随便说。哈哈，如果现在直播间像我们播大坑的时候只有70-80人，你说走下坡路，我一巴掌对吧？嗨翻我自己。再抽一次，还有我知道，最后第四层就没了。这些、啊、你看，6个红玉，然后有10次，对吧？这大奖就一个，小炮仔交给你了。哎呀，那我懂了。中间是小炮仔是吧？没有，小炮仔这个有点寒里寒气的，不太好。我们最近那个虽然韩国队进这个世界杯啊进去了，很不容易。但是呢，我也觉得也不用支持人家，因为人家确实不太行，这个国家的国民素养就有问题，对吧？孙兴敏之前输比赛之后被多少人喷，对吧？网暴他，网暴的非常厉害。结果昨天，哎，竟然打赢了葡萄牙啊！然后又是欢呼呐喊万岁的。好，感谢娃菜又抽了这个大奖和两个珍稀。所以呢，这个韩国是这么一个情况。然后昨天也很奇怪，你们看球？看了。昨天他们反杀那个球，就是打到 C 罗那上面的 ，C 罗去让了一下，结果这个球就让给后面的人就进了。C 罗也不太行，这是才中了3100，应该差不多够，对吧，龙哥？我不知道啊，得问的。应该是你问问这个钻石可不应该是够的。来吃5个，哇，这个也快满了，一个加5万。SP 琉璃塔是吧？我也期待，这加了20万，你看这个梦里城还差好多呀，可以慢慢开。哎，加多少战力？没开着呀，卡了一下，加30万一个，还行。好，我们现在要不要去升个级？现在有什么别的事情要做吗？有啊，抽奖啊，还有什么奖要抽？没有了。没有了吗？没有了。但是今天要合一下那个光明龙魂，光明龙魂要搞一个。去吧。资质对，我去两个。哇，这个一个手势，一个这个资质进阶比较好吧？好，可以。嗯，上一任二级神吧。好，等一下，这是仙草神。对，好一些。仙草神差的特别的多，现在是8:22。我们等8:40，我们再上任地神，因为我们这个视频是分批的啊。第一批的话，就已经有两个大活动，小活动啊，两个小活动已经其实挺好的了。第二个视频再搞就二级神，先等一等啊，各位先等一等。狂雪还没有搞对吧？现在还可以搞呢，别着急。这个包括。我们这个 VIP boss 先打打看，对吧？你那边中枢还在打吗？对啊，在打，还在打。因为他们一直会来和我们抢一下，我们毁灭的人会动手动脚的，看动不动就动手动脚的，对吧？小太，你有遇到这样可恶的人，动不动就对你动手动脚的是吧？妄图吧。我感觉今天晚上我如果不动手动脚，我亏了呀！这我清白已经没有了，然后你还不让我动，你这晚上你废了。哎，好，龙哥做出这啊，空间还可以的。很好的，对，一个空间一个光明是吧？对，很多可以炸一下。哦，好，我们炸个小巴再出来。啊，你先躲着，等一下炸你。好，小龙，我问你个问题。啊，猜字谜的时候就到了。我别，这学习不好，猜不了。有个小朋友，他的名字叫做小小菜，不要小花菜，他的名字叫小小菜。他是夏天生的，但是他为什么要在冬天过生日？问你呢？问你呢，龙哥，这是字谜吗？对啊，绕口令不行吗？你管我呢？因为他
莫扎特。因为什么？就是小小菜，他是夏天生的，但是他要在冬天过生日啊，这究竟是为什么？嗯、啊，不知道，暂时为啥？哎呀，小巴菜告诉他答案。因为是夏天生的，因为他是夏天生的啊。他爸是夏天，他妈他妈一般说他妈他妈的是夏天，你爸就叫夏天。妈叫夏天，对啊，这别骂人，这是骂人。他妈叫夏天，这个不叫骂人，不叫骂人，问题不大。嗯，各位之后一定要多多锻炼身体，多多吃蛋白质。提高免疫力，多喝牛奶啊，能帮助大家的也就是这些了。补充蛋白质吗？没有，不是那个意思。我说男女都可以补充的，不是你那个意思，大哥。什么意思啊？哎、你们俩想的不一样吗？牛奶、鸡蛋不就是补充蛋白质的吗？对，是补充蛋白质的。但我意思就是说要补充蛋白质，各位。对啊，跟我说的有什么差别吗？小巴菜他补充蛋白质的方式和大家不一样，所以呢，小巴菜他有他专属的方式。他一说出来，我就觉得有点想要笑场，请大家理解一下我啊。这个小花菜的这个方式呢，怎么补充蛋白质的方式也不能告诉大家。她既没有男朋友，但是又能补充蛋白质，说出来真的是很奇怪呢，对吧？应该这个应该是每个人都能做到的事情。哦，不行不行，就是行的。单纯的补充蛋白质是可以的，但是你这种方式不行的，不是每个人都能做得到啊。啊，打倒小熊，小熊这个见到他揍他一次啊，没关系，现在都见不着他，主要是我们现在都在忙，哪有时间去照看这个小熊？没有那么多时间。哇，感谢各位的关注，突然间涨了10个粉丝啊，也是可以的。小胖太太快把那车拿出来再让我们开一开，到时候直播间再涨10个粉丝、啊、我请你吃冰淇淋。就冰淇淋啊，补充蛋白质的冰淇淋好吧。好，龙哥，我们现在做什么？去生一下那个狂雪。狂雪的话就生一个啊。嗯，那狂雪后面用的。对，但是后面用现在是没什么作用。狂雪在何在？最这艰巨的任务还是交给小龙吧。最里面。最里面不在，不在，最下面不在。那就是在中间吧。看不清，看得清楚啊。在背包里。啊？你刚开的时候，它好像上线的。哦，怪不得。我操，这个肠子，天使甜心。在邮件里吧。没有背包。这 PPT 增长，这个其实还差一些。第二排第二个。啊，好，这四个狂血来看一下。啊，背包满。还是满。吃4个，加15万，这个能吃到100个，我们吃到80个，觉得差不多了。之后我们就要换肠子吃了，文哥。背包满了，不是换背包满，是背包满。怎么可能？背包就145个，不可能呀。开不了。怎么提示？背包100啊，那就是回换背包。回换背包297，小龙理解错了，小龙竟然还会有。刚不是分解了吗？没有，我诓你呢，我领了邮件，我偷偷的在那0.01秒瞬间我领了邮件，你气不气啊？然后这儿上，就在咬他。啊。啊，我说只上一个狂血啊，抱歉。来了。狂血。狂血去哪儿？刚刚都看到的。骑手太监。啊啊！你看，中间在那个神圣化身下面。你得把那个点掉。好，神圣化身下面。刚刚不小心点了一个。哦，点要把点了，不然它会一直会往下走，是吧？哦，对对，到了，别动了。下面。哦，这样子，明白。嗯、哎。对。这个狂血有什么呢？一个是每次攻击减少自身一个技能的 CD。那打得越凶，对吧？他咣咣咣减了好多 CD， 是很强。血量低于50时，进狂血，清除所有的减一 buff 和控制效果，并且不会受这个影响。期间额外提升伤害，并且不会被闪避。哇擦，这个很强，持续4秒钟，这个4秒钟疯狂输出啊！我的天哪，对着小巴塔一顿乱输出啊！把狂血给枪特别猛是吧？但是我们现在就是一个黄三星的，不太行的。先给大家升到40万年，我们先给大家升个星，对吧？这下能找着了。现在给枪应该没有必要吧？也紫三在用，紫一就是二。现在是紫一，也是按上去就是紫一。啊，谁七个了？其实之后再升吧，现在升不升都一样。啊，来，我们先给他们加点虚战，这个虚战给谁加？龙哥，来升起来。小白菜养的这么好了是吧？啊，是的，这个头发都快秃了，还养得好呢。你这在夸谁呢？这个给蝶去强化吗？给蜘蛛吧，蜘蛛现在有啥没强化的？就一个朱凯104万。对，那个别的我看一下，这些是。40万年，我是说这个2万年兽魂给谁强化？对蝶，就给蝶。我也觉得蝶很需要这个虚战堆起来，堆到最高最爽的。你要堆仓块有？我的天，这个也要升吗？升啊，升一次你看能加好几十万，30万，再升，啊？怎么不让我升了？上线了，等级上线了。等级上线哦，再升一阶可以继续强化，怎么升阶啊？
哦，要到二里城，等着，我马上二里城，好吧。